今天我们要聊一件最近在台湾和韩国之间引发热议的事件。一张小小的入境卡，上面写着中国台湾，竟踩到了台湾人的红线。一位台湾半导体产业的高层主管看到这个称呼后，当场取消了赴韩行程，表示抗议。更戏剧性的是，韩国的客户不但没有不悦，反而直接为此道歉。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一个用词缘何会惹出国际风波？我们将深入探讨这背后牵涉的历史情节、国际角力，以及台韩民间那份意外浮现的情感共鸣。事情的起点很平凡。2025年2月起，南韩政府推行了电子入境卡制度，取代以往的纸本入境单。所有外国旅客在入境前72小时内都必须上网填写资料。本来这是为了方便快速通关，但对台湾旅客而言，这份方便却藏着一颗刺。在填写电子入境卡时，系统的下拉选单中，台湾并不是以独立的台湾来显示，而是被归类为中国台湾。换句话说，南韩把台湾标注成了中国的一部分。许多首次使用这系统的台湾人看到这行字时，内心不禁一沉。中国台湾这4个字对台湾人来说格外刺眼，它仿佛抹杀了台湾的主体地位，踩到了全民最敏感的神经。起初或许不少人只是隐忍着填完表，心里暗暗不爽。然而消息不胫而走，越来越多台湾旅客投诉这种标示。台湾的外交部也接连收到民众反映，认为南韩的做法对台湾极不友善。一时间，台湾社群媒体上怨声载道，有人怒问，为何我们出国旅游还要被羞辱身份？有人扬言，这种国家以后不去了。看似琐细的一个称谓问题，其实牵动的是台湾人长久以来对国际处境的无奈与愤慨。那么，中国台湾到底为什么是台湾人的红线？要解释这点，我们得简单回顾一下台湾的独特国际地位。1949年，中华民国政府退居台湾，此后台湾与中国大陆分治至今。北京当局坚称台湾是其领土一部分，从不放弃以各种手段统一台湾的企图。而台湾在历经威权统治后，已转型为民主社会，多数人民自认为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绝不接受被并入中华人民共和国。在这种两岸对立的格局下，台湾是不是中国的一部分，成了最敏感的政治禁区。对中国来说，任何暗示台湾独立的措辞都是踩它的红线。同样的，对台湾来说，任何把台湾归属于中国的称呼，也是在踩台湾的红线。国际场合上，这场名字之争早已无处不在。从奥运赛场到国际组织，台湾往往不得不以各种委曲求全的名称出现。例如，中华台北 Chinese Taipei 就是一个典型妥协。然而，台湾人民心中始终有根刺，那就是我们自己的国家为何不能堂堂正正叫自己的名字？每当台湾被称作中国的一部分时，都会刺痛许多人的自尊与情感。这不仅是字面上的问题，而是牵涉历史记忆与认同。经历过国际承认的全面流失，例如1971年联合国承认北京代表权，各国陆续与台湾断交，台湾人在国际场合屡屡被矮化。尽管生活在自由民主的土地上，我们却常在全球体系中被当作不存在或附属于别人。这种处境累积的委屈可想而知。于是，中国台湾这个字眼就像一把毫不留情的盐，撒在台湾人长久隐忍的伤口上。尤其南韩并非首次与台湾打交道的陌生国家，相反地，台湾与韩国在人文经济交流非常密切。南韩过去曾和中华民国、台湾并肩同为反共盟友，两国在冷战时期互相扶持。但在1992年，韩国为了发展同中国的关系，和台湾断交改与北京建交。自此之后，台湾在韩国正式外交上沦为空白，只剩民间和经贸往来。然而，台韩人民之间的接触不减反增，从韩剧、K-pop 流行文化到观光旅游，再到技术和商业合作，双边交流热络。在2024年，台韩双向访问人次高达约250万，其中台湾人赴韩旅游就有约140万人次之多。如此紧密的互动下，台湾人本以为韩国对我们应该有所尊重，但如今在韩国官方的系统里，台湾竟沦为中国底下的注脚，这让许多人感到既震惊又愤怒。难道韩国政府为了讨好北京，
可以无视多年来台湾民众对他们的善意与友好吗？就在台湾民间的不满情绪逐渐酝酿时，一个鲜明的故事出现了。科技产业专家徐美华在社群上分享了他身边一位友人的经历。这位友人是台湾半导体业界的高阶主管，与韩国多家大厂都有长期合作关系，可谓业界举足轻重的人物。某日，他准备前往首尔出差开会，按照规定上网填写南韩的电子入境卡。当他在出发地那一栏找到台湾时，映入眼帘的正是让人火大的字样：中国、台湾。换句话说，南韩把台湾列为中国底下的一个注脚。那一刻，这位久经商场的半导体大佬直觉感到被深深冒犯。他心想，身为堂堂台湾的企业代表，我岂能接受在官方文件上自称来自中国的台湾？商场打滚多年，面对各种现实考量，他深知此行关系到重要客户的合作，但内心的尊严与国家认同更重千金。经过一番天人交战，他做出了大胆的决定，行程取消，不去韩国了。这不是一时意气用事，而是一种原则的宣示。他决定用实际行动表达抗议，即使可能付出商业代价，也在所不惜。毕竟，在国际场合争一口气，往往比一单生意更重要。这位主管随即联络了韩方客户，明白地告知取消出差的原因，就是因为南韩的入境系统将台湾标示为中国的一部分，让他无法接受。他很清楚，自己这么做或许会让韩国客户不悦，甚至可能影响彼此多年建立的商业信任。但他更明白，如果连自己都选择默默吞下这口气，那台湾人又有谁能替自己发声呢？令他意想不到的是，韩国客户在听明原因后，非但没有生气责怪，反而当场诚恳地表示理解和歉意。对方坦诚自己身为韩国人，对政府做出这种错置也感到抱歉与遗憾。韩国客户诚恳地说，非常理解您的立场，希望您不要误会我们对台湾的不尊重。作为朋友，我也觉得这种标示方式不恰当。这番回应让台湾主管既惊讶又感动。原以为取消出差会造成双方关系僵持，不料对方如此体谅，甚至为他们政府的决定道歉，这实在出乎意料。事情还没完，过了不久，这位台湾主管竟然收到了一封来自韩国的长信，写信的是韩国客户公司的 J 先生，也就是刚刚向他道歉的那位朋友。在信中，J 先生除了再次赞赏台湾主管维护尊严的勇气之外，更进一步袒露了自己的心声。他表明自己坚定支持台湾的立场，也就是认同台湾不应被当成中国的一部分。他写道，他本人以及身边许多韩国朋友都十分钦佩台湾的民主和自主，希望台湾人知道，在韩国民间其实有不少支持者。更令人关注的是，J 先生在信中流露出对韩国当前政治路线的不满。他提到，韩国现任政府在对华态度上日益亲近北京，这引发许多韩国公民的反感。每到周末，韩国都有许多民众走上街头，抗议政府过度亲中或其他政策的不当。然而，这些示威声音在韩国国内却遭到压制和淡化，甚至被当局抹黑为少数人的闹事。J 先生感叹地说，韩国好不容易成为民主国家，但如今一些政治人物的作为，让人民担心国家会不会再次走向错误的方向。他感谢台湾友人用实际行动提醒了韩国人，在国际原则和民族尊严面前，不该一再退让。读着 J 先生坦率又真诚的来信，这位台湾半导体主管心中百感交集。他将这段经历告诉了朋友徐美华，徐美华随即把这故事分享到网络上，引发广泛关注与讨论。一时间，台湾社群纷纷转载这则贴文，网友们大多拍手叫好，做得好，我们就是该有骨气，100%支持，不去韩国加一。许多人表示，以后遇到类似情况也要效法，不再逆来顺受。而另一方面，不少台湾人对韩国 J 先生的回信感动不已。原来在遥远的首尔街头，也有人为了相似的价值观而努力着。有人感叹，没想到韩国民间有这么多人理解我们。还有人说，民主国家之间就是有种惺惺相惜的情谊。台湾和韩国虽然在国家定位问题上有着尴尬的外交现实，但两国人民同为民主社会的一员，彼此的心其实没有那么遥远。
当台湾民间因中国台湾标注而群情激愤之时，台湾政府当然也没有闲着。事实上，台湾外交部自从南韩电子入境卡上线以来，就已经注意到这个问题。外交人员一而再再而三地向南韩提出关切，强调这种标示不正确且不可接受，要求韩方尽速纠正。然而，数月过去了，韩国方面始终没有给出正面回应。台湾外交部对此公开表示深切遗憾，严正重申中华民国台湾与中华人民共和国互不隶属的立场，呼吁韩国政府不要因小失大，尽快更改称谓，以免伤害台韩之间密切的人民交流与情谊。可惜的是，韩国官方对台湾的抗议依旧充耳不闻，直到2025年年底，韩方的电子入境网站上 China Taiwan 的字样依然稳稳挂在那里，没有任何改动。面对韩国迟迟不肯整改，台湾方面开始酝酿更强硬的应对。外交部亚太司官员甚至在公开场合表示，已经全面重新检视与南韩政府的关系，暗示若韩方执意如此，台湾将在双边往来上有所调整。这段话相当罕见的强硬，仿佛台湾在对韩国亮起黄牌。在民间，不少人也开始自主制裁。网络上很多台湾网友发起不去韩国旅游的呼吁，认为既然韩国不尊重我们也没必要把观光钱送过去，甚至有人建议应该冷冻一些台韩交流计划，以示警告。总之，中国台湾4个字把一向爱追韩剧、吃韩烧的台湾年轻世代都激怒了。他们觉得受到朋友背叛似的，毕竟在许多台湾人眼里，韩国同样是亚洲民主先进国家，本应惺惺相惜，何苦在称谓问题上学北京来踩我们的痛处？那么韩国为什么死不松口？其中牵涉的国际政治考量十分现实。自从和北京建交后，韩国在一中原则上不敢有任何僭越。对中国来说，台湾的称谓绝非小事，而是主权问题的象征，容不得别国擅自改动。所以，绝大多数国家在官方文件上都不会直接称台湾，而是加上中国的前缀或括弧，以符合北京的期待。南韩这次电子入境卡将台湾列为中国，台湾也可以说是按国际惯例行事。然而，时机的巧合和背后可能的交易，让这件事不那么单纯。就在2025年底，有香港媒体放出消息称，北京当局考虑解除对韩国娱乐产业的部分禁令，作为对南韩在台湾议题上配合的奖励。这禁韩令可以追溯到2016年，当时韩国引进美国萨德飞弹防御系统，引发中国强烈不满。北京随即对韩国展开一系列经济文化报复，包括禁止韩流文化产品进入中国市场，冻结中韩高层交流等。这些年来，韩国的明星无法在中国开演唱会，韩剧在中国平台上下架，对韩国的娱乐和旅游收益造成不小损失。韩国政府与业界一直希望中国解禁，恢复两国正常的文化经贸往来。如今港媒的说法暗示，北京似乎在利用台湾问题做筹码，来交换对韩国的让步。如果韩国在台湾称谓上坚持中国台湾，不去触碰北京红线，那么中国就可能解除禁令，让韩流重新登陆庞大的大陆市场。这消息是真是假不得而知，但至少提供了一种角度去看待韩国的盘算。在外交现实中，台湾的利益经常被大国交易所边缘化。如果真有利益交换，韩国政府或许权衡之下，宁可得罪台湾，也不愿触怒中国。毕竟对首尔当局而言，北京的影响力远胜台北中国，不仅是韩国最大的贸易伙伴，还攸关半岛安全。如对北韩的影响，相比之下，台湾虽和韩国交好，但毕竟没有正式外交关系，韩国政客可能认为敷衍一下也就过去了。然而，他们显然低估了台湾人民的反应以及事件延烧的可能性。尤其这次有了半导体高管拒赴韩国的实力，再加上韩国友人的道歉信曝光后，整件事出现了耐人寻味的转折。韩国政府一边在官方立场上冷处理台湾的要求，但另一边韩国民间却浮现了反思和声援的声音。这先生在信中揭露韩国社会内部的矛盾，原来有不少韩国公民对他们自己的政府也相当不满，只是苦于主流媒体少有报道。他提到的周末示威，
在韩国确有其事。近来韩国每逢周末就在首尔出现大规模集会，人们挥舞太极旗、韩国国旗，抗议现任政府在内政外交上的种种做法，包括对中国的态度。一部分韩国民众认为，他们选出的总统在外交上过于亲中，削弱了韩美同盟关系，对北韩和北京都态度软弱，这让爱好民主自由的韩国人非常焦躁。他们走上街头表达不满，却被执政当局贴上各种负面标签，这与台湾社会的经验何其相似。我们也曾多次因执政者的路线分歧，爆发大大小小的街头运动，但无论如何，民众愿意站出来争取国家方向的对与错，正说明民主社会的可贵活力。所以，当台湾人听到韩国也有人在为反对亲中路线而抗争，自然心有戚戚焉。民主国家的人民本就有种共同语言，我们珍视自由，尊严独立，不愿被威权势力左右国家未来。在这次事件中，台湾主管和韩国客户 J 先生，一个坚决捍卫自己国家的尊严，一个勇于批评自己政府的不当亲中，都展现了这种难能可贵的价值坚持。他们虽然来自不同国家，却因相似的信念而产生了共鸣，甚至超越了商业伙伴关系，上升到朋友与盟友的情感层面。这让我们看到，尽管政府间可能因利益计算而冷漠，人民之间的交流反而能迸发出真诚的火花。随着风波扩大，台湾岛内各界纷纷对南韩这次的中国台湾事件表态。值得一提的是，连演艺圈人士都加入了讨论，发出了强硬声音。69岁的资深男星陈木易就是其中之一。这位在台湾家喻户晓的老戏骨，早年曾和韩国结下不解之缘。他的前妻是韩裔，然而不幸早逝，让他对韩国怀有特殊的情感。因此，当他听闻南韩在入境卡上羞辱台湾时，怒火更胜旁人。2025年12月中旬，陈木易在个人社交平台发文，直接点名痛批南韩总统李在明。他开门见山地写道：听说你是最没有用的总统，语气之直接令人啧舌。接着他话锋一转，正色强调台湾就是台湾，不是什么 China Taiwan， 一句话说出全体台湾人的心声。随后他更甩出一记经典呛声：正如你们国家叫大韩民国，不叫南朝鲜国。这番话可谓一针见血地反讽了韩国政府，你韩国人自己都不愿被别人矮化称作南朝鲜，为何要把我们台湾叫中国台湾？陈木易用韩国自己的历史经验来做比喻，让人拍案叫绝。网友们看到陈木易这篇炮火全开的贴文，立刻嗨翻了天。有人大呼骂得好，南朝鲜这句呛翻了。还有人留言调侃李在明，请问南韩人民愿意被叫南朝鲜跟北韩统一吗？可见陈木易戳中了要害，引发普遍共鸣。甚至有网友建议，如果韩国官方不尊重台湾，那我们以后也干脆叫他们南朝鲜算了。这虽带有气话成分，但足见台湾民众的愤愤不平心理。除了一人发声，台湾的官方舆论场也开始转向更严厉调门。立法院有委员公开谴责韩国逢中必软，要求政府拿出更强硬措施反制，甚至传出台湾方面考虑在某些合作项目上冷处理，以警告韩方不要一再轻忽我方抗议。虽然台湾与韩国没有邦交，但双边之间其实有不少半官方层级的对话管道，例如产业合作论坛、观光工作小组等等。如果台湾决定终止或推迟这些交流，对韩国而言也是一种损失。韩国人可能没想到，一张小小的入境卡正逐渐演变成一场小型的外交风暴。对台湾来说，这件事已不仅是措辞问题，更关乎国格。而对韩国来说，他们需要重新审视如何在中美博弈与台湾问题上取得平衡。此时，向来不缺席的中国官方媒体也出来搅局。北京的党报与官媒对此事冷嘲热讽，大肆叫好韩国坚持一中原则的做法。他们声称南韩的标注方式符合国际通则，嘲笑台湾当局抗议是自不量力、跳脚闹腾。甚至有北京学者揶揄地说，台湾民进党政府总以为自己能左右国际，但事实是，世界各国都承认一个中国，台湾徒劳无功。中国官媒的论调一方面给了韩国压力，让首尔知道北京在暗中关注此事，另一方面也激起台湾舆论更大反弹。
毕竟谁都不愿被对手看笑话，台湾人民更不希望在中国的鼓噪下，韩国真的铁了心不改。可以说，中共媒体的高调介入只会让台湾更加坚定要求韩国纠正，同时也提醒我们，台湾在国际上争取尊严的每一步都离不开北京那双虎视眈眈的眼睛。回望历史，台湾与南韩的关系其实颇为特殊微妙。一方面，两国有着相似的经济发展经验与民主转型历程，都从威权时代走向民主繁荣，人民素质教育水准相当，在亚洲都属于自由开放的文明社会。另一方面，台韩在国际政治中却处境迥异，韩国拥有联合国正式席位和广泛的邦交网络，而台湾则长期被排除在正式国际社会之外。曾几何时，台湾和南韩是亲密盟友，但现实逼人，南韩选择了与中国建交，放下台湾。尽管如此，台湾人对韩国并没有产生普遍敌意，两国民间仍保持热络交往。从美食旅游到流行音乐，台湾对韩国文化的接受度极高。然而，这种单纯的民间亲善却并不代表政治层面没有暗潮汹涌。特别是在高科技产业上，台湾和韩国既是合作伙伴，也是竞争对手。以半导体为例，台湾拥有全球领先的晶圆代工龙头台积电，韩国则有记忆体巨擘三星和 SK 海力士。两国企业在晶片供应链上相互依存，又彼此角力。然而，不论怎样竞争，有一点是共通的，中共对台湾和南韩的科技都虎视眈眈。台积电的技术中国想拿，三星的技术中国也想学，这使得台韩在某种程度上同处一条船上，都得提防中国的产业威胁和挖角。因此，台湾半导体高层拒赴韩国的动作，除了是捍卫国家尊严，某种程度上也是在向韩国同业示警，我们在民主与主权问题上绝不让步，请你们也尊重我们，否则合作也无从谈起。韩国客户愿意道歉，除了个人理念上的支持，或许也顾及到台湾在关键产业中的重要地位。他明白，得罪了台湾伙伴，对韩国企业自身也没好处。更宏观的看，台湾和韩国的安全环境虽不相同，却有奇妙的镜像之处。韩国头上悬着一位疯狂的邻居，北韩领导人金正恩动不动试射飞弹，发出核武威胁，让韩国人如芒在背。而台湾对岸则是强大数十倍的中华人民共和国，公开扬言必要时武力犯台。就像那位台湾半导体主管感叹的，南韩面对金小胖是个疯子政权，而我们面对的是强大更多的流氓恶棍，不知道是韩国比较危险，还是我们。这一句话一针见血地将台韩两国的处境做对比，一个是不按牌理出牌的小霸凌，一个是实力雄厚的大恶棍，哪个更危险，真的很难说。北韩固然疯狂难测，但毕竟国力有限，中国则经济军事皆称雄一方，对台湾是全方位的压迫。然而，正因威胁巨大，台湾也锻炼出强韧的意志，如同正因邻有北韩，韩国社会也格外珍惜民主和平的可贵。或许正是因为各自都有切肤之痛，台韩民众才更能彼此理解。韩国人不愿再回到独裁统治的阴影下，也厌恶外来强权干涉他们的自由选择。台湾人何尝不是如此？当年南韩人民曾以群众运动推翻了军政府，赢得民主，台湾人民也透过多次街头运动和选举实现了政党轮替。我们都明白民主自由的得来不易，因此对威权势力格外警惕。这次事件中，台湾人在国际场合寸步不让，正体现了对自身民主成果的珍视。而韩国朋友 J 先生对政府亲中路线的抨击，也显示了韩国社会内部反威权、求自主的精神。在这个意义上，台韩两国人民站在一起是顺理成章的。我们有共同的价值观和相似的历史经验，理应惺惺相惜，彼此支援。从一张入境卡上的中国台湾，到企业高层拒绝登机，跨国友人惺惺相惜，这场看似由小事引发的波折，其实折射出亚洲地缘政治的巨大张力。它提醒了所有人，在国际关系中，称谓从来不只是称谓，而是态度和立场的体现。对台湾而言，这是一次痛苦却必要的宣誓，宣誓我们绝不接受被矮化、被并入别人的框架。多年来，我们或许习惯了在某些场合委曲求全，但时至今日，
越来越多台湾人选择站直了身板，说不，即便是在经贸往来中，我们也要带着尊严进出任何国门。这位半导体高管的举动，无疑给所有台湾企业与个人树立了榜样。生意固然重要，但国格更重要。当两者冲突时，我们愿意为后者付出代价。令人欣慰的是，这样的坚持不一定会换来想象中的恶果，有时反而能赢得别人的尊重与友情。就像韩国客户的回应所展现的，对南韩来说，这件事何尝不是一面镜子？韩国政府需要认真思考，在夹缝中求存的外交策略可以有务实，但不能没有尊重。台湾人民对中国台湾4字的强烈反弹，充分证明了这不仅是象征问题，更牵涉韩国自身的国际形象。韩国一直以民主先进国家自居，如果一味在此类原则问题上向威权妥协，难免让盟友国家与周边民主阵营对其产生疑虑。同样，韩国民间的声音也在提醒他们的领导人，国民并不乐见自己的国家为迎合中共而牺牲对同样热爱自由的朋友的尊重。韩国若能体察这层意义，适时做出调整，或许不仅能修补此次风波对台湾人感情的伤害，也能为自身赢回更高的国际评价。目前，南韩官方对于是否修改电子入境卡上的称谓仍然保持沉默，但可以确信的是，此事的影响已远超一张表格本身。台湾与韩国民间由此激发出的理解与共鸣，是任何官方辞令都无法抹灭的亮点。一封跨海书信，让台湾人感受到邻国友人的善意；一次当场道歉，让我们看到韩国人民真诚的一面。也许正是千万个这样的细节互动，构筑起未来台韩更紧密合作的民意基础。毕竟，在这充满不确定性的国际局势中，民主国家唯有团结互助，才能共同抵御集权威胁。台湾不希望与韩国交恶，我们希望的是彼此尊重、平等相待。最后，让我们回到那个发人深省的问题：一张入境卡值不值得上纲到这种地步？有人或许会觉得小题大做，但在台湾多数人心中，答案毫无疑问是值得。因为这牵涉我们存在的尊严，牵涉对历史伤痛的疗愈，也牵涉下一代在国际上抬头挺胸的权利。当年美国白宫曾痛斥中国强迫外航，修改台湾称谓是荒谬的霸凌。如今台湾人自己也在用行动告诉世界，这种荒谬我们不接受。更可喜的是，我们并不孤单，哪怕官方关系冷淡，民间自有温度。一个中国台湾引发的风波，意外地让台湾和韩国的民心更贴近了一步。未来这是否会转化为韩国政策的改变，还有待观察。但至少现在，我们看见了希望的一幕。在原则问题上据理力争，并不会把朋友推开，相反，真正的朋友会因为理解你的在乎而更加尊重你。台湾的红线划得清清楚楚，而懂得尊重这条红线的人，才配得上成为我们的伙伴和朋友。相信经过这次事件，无论是台湾或韩国，都将更深刻地体会到彼此的立场与情感。让我们期待一张小小入境卡激起的涟漪，最终能促成更大的正面改变，让尊严与友谊在亚洲民主阵营中持续发光。